以外道论，就是外道特别的强，讲的都是似是而非的，而佛道的比丘抵不过外道的强势。除了比丘自己不修行，经教不通，还有持戒的人无真，所以外道会特别的强，又没有佛陀来降服外道。所以一末法时期，如果出现外道强盛，而讲的都是相似的佛法，如来的正法就接近去进入末法时期。因为众生没有善根，善根不具足，所以啊，一些法师啊，或者是在家居士，因为也分不清楚什么叫做正法，什么叫做邪法，然后比丘的修行又能力又很有限，外道特别的强，现在就有一点是这样，哎，外道论强，讲的是相似的佛法，这个就法要灭亡的时刻到了，灭亡的时刻到了。第二，二知识，不依如来的正见，不守佛陀的戒律，自己编，自己创造，自称是佛，是男佛，有女佛。末法时期，众生的善根他不具足，因为多亲近恶知识，恶知识也一定不会说他自己是恶知识。要小偷不会写我是小偷，恶知识他一定说我是佛，哎，就说他是好人，我是大好人，我是第一等的好人，恶知识都会这样自己讲的，自己称佛，有男佛，有女佛，通通是佛啊。末法时期，因为众生善根福德因缘不具足，多亲近恶知识，远离善知识，不但远离善知识，诋毁善知识。在戒律里面讲，末法时期，如法如律如佛所说的清净比丘反而没有力量，这个恶比丘恶知识会赶走如法如律如佛所说的比丘。简单讲啊，持戒清净的比丘反而没有力量，恶知识不持戒的比丘力量反而大，勾结外人，驱赶这些如法如律如佛所说的比丘啊。为什么？因为众生的福报不够，善恶也不会分啊，看谁比较会讲话，看谁比较会装，比较会演戏呗，哎，会演戏呗。你不要以为哦你很有定力的，没有的。以前我派一个法师到东部去，这个法师是多么善良，对上人是这么的恭敬，哎，就碰到一个很可怕的恶知识，每天跟他洗脑，对他多好，生病立刻带他下去看，还会开药给他吃，他对他多好，有所求立刻服务到家，他一直心向着他，一个这在家居士一直跟他洗脑，一直跟他洗，才经过一年半，我讲什么他都不听，不听啊，还毁谤自己的师父，才一年半而已啊。那么善良的一个孩子，三十几岁
我这样相信他，如此的善良，才多久而已。你不要以为你自己有分辨的能力了。未堪的洗脑啊，两冬你就洗个清气淡淡，两冬。他来就是对你很好，讲的相似佛法，就是经典里面讲的外现菩萨相，坏乱正法，就外现，外面现的非常的慈悲，可是没有法，讲的是偏法，不正见的法，而是你也没有能力去分辨，就外现菩萨相，坏乱正法，那就是这样子。你有能力分辨吗？没有那么简单的恶知识，而他也不会说我是恶知识，我是为你好，我为你好，一定是这样子的了。那我讲派人家己讲我派人，没听过，派人一定讲我好人，我是上好的人。第二，恶知识出现，自称是佛，这个时候佛法灭亡的时间就来临了，众生都亲近恶知识，恶知识去那边，一年两年三年没听过什么法，讲的通通是灵体的，是附身的，治病的，求财的，感应的，这跟佛法有什么关系？会死得很惨的。所以末法时期啊，都亲近这个恶知识，这是七邪法，末法七邪法第二个叫做恶知识，第一个叫做外道论，相似佛法，佛法就是灭。第二，恶知识充斥，都不是佛的正见，自己创造的，自己编的，自己说自己是佛，就是这样啊，因为众生也不会分。会分的讲给你听，你也不太愿意听啊，除非有善根的。第三点叫做邪用道法，邪用道法就是佛法要灭亡了。什么叫做邪用道法？就佛法本来是要救人的，救世的，救度众生的啊，超度众生的知见，超度众生的妄想，超度众生的烦恼。超度是超度这个意思，超度烦恼，超度知见，超度妄想，名为超度。最后一个叫做超度亡灵啊，超度有好几层含义啊。我现在就是在给你超度，就是超度你的梦想啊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超度你们的妄想，让你的妄想化作没有。哦，原来超度有这层的意义，超度妄想，超度知见，超度你的烦恼，就是这个意思啊。那第三种叫做邪用道法，邪用就是敛财骗色，动不动就是说我们要双修，动不动你要拿1000万过来，要不然你有血光之灾。这就诸位，这个是佛法吗？佛法有人这样说，你有血光之灾，你要花多少钱消灾？佛法是道场，道场是交心的，佛法不是商场，商场是交易的，那要拿多少钱来就可以解决一切问题？那就佛法不就做生意了吗？那如果说你上辈子杀了10000个人，你拿了10万块来消灾解难，就可以消灾解难吗？那这一万条的生命去哪里要索命啊？如果说你上辈子是国王啊，国王的俘虏的人家都放下武器了，报告国王，我们俘虏了10000个俘虏，怎么处理？那国王就问你去查查看库房里面多少粮食，报告国王，我们的粮食用尽了，只够我们的军队吃。好，国王就说杀，留住就吃我的粮草，对不对？10000个人每天要吃多少，通通杀。那你国王一句命令下去，那10000个人通通砍头，那是命向谁要啊？花了十万块，
就可以超度亡灵，你以为我这里是做生意啊？是不是？你说啊，我今天我来拜拜佛，我的希望事业顺利，赚大钱。你以为佛法是什么呀？做生意的呀，开保险公司啊。啊，就是弄错了，弄错了。哎，现在都是这样子。哎，有一天呢、啊，有一个四十几岁的啊，也算是熟女了哈。因为女人分几个阶段嘛，一个叫做稚女、少女啊、轻熟女、熟女、熟透的女人。哎，就本着这句也改成熟透的，这阿嬷的意思了。啊，这贵的，哎，就嗯，哎，太太啊，你念什么？我说念了，我那个房子卖了很久，希望观世音菩萨帮忙，我要拿十万块来供养我们文殊讲堂了。啊，我说哦啊，你把观世音菩萨当作中介啊？就这样子，哎，哦，啊，无怪观世音菩萨才无用，千手千眼阁无够当用。哎，为什么呢？啊，众生都硬求，大行拢要求，所以这个不懂得佛法，不懂得佛法就是这样子啊。如果你有福报，哎，你虔诚心的念佛，自然就会感应；如果你没有福报，福报不是求来的，福报是与生俱来，还有后天培养的。你没有福报你怎么处理啊？修行福报决定一切，你知道吗？修行福报决定一切，你生生世世有布施，修了大福德，你自然碰到正法。今生今世所作皆遂啊。你上半辈子你都没有修佛法，都没有修福德，你怎么求也没有用啊！我就没有记住福报来，你怎么一直求呢？啊，银行都无寄钱，你要领啥钱？啊，你听有无？我生生世世都没有储存这个福报，我这辈子求观世音菩萨就有福报，骗人的！你没有那个因，你怎么会有那个果？学佛要懂得有理性啊！要有智慧啊，是不是？我们讲 knowledge is power， 知识就是力量啊。我们今天说 wisdom is power， 智慧就是力量啊， power 啊。所以学佛就回归理性的层面，回归到智慧的层面，哪里欧北部啊？所以你看到这电视出来啊，内行的人的现在不知道变了工啊。你只能感叹啊，对不？不变壮，看众生善根善根记不记住？所以这个邪用道法就是他现哦，有时候哦也是现出家相，可是是假的，啊、又敛财又骗色，胡搞瞎闹啊，有什么办法呢？哎，好的没碰到，碰到这个灾难现前，本到一个少女全部被骗了。然后钱也被骗光光了，完了才发现哇，那个是假的，只是要看福报了，叫做邪用道法。所以末法的众生呢，都随顺邪用道法，到处碰到的都是敛财，到处碰到的都是双修，到处碰到的啊就是骗色，就碰到这个东西，如来的正法怎么碰不到？那没办法了。这个时候，佛教正法就要灭亡的时刻到了。第一，外道相似佛法，佛教会灭亡；第二，恶知识自称是佛，自称有男佛是女佛，佛教要灭亡的时间到了；第三个叫做邪用。到处看到敛财骗色，众生善根不具足，福德不够，白衣上座，随顺
邪恶之法，不是说啊，在阶级是不能上台讲经，在经典讲是可以的。方言四十里内如果没有比丘，这个在家居士也受菩萨戒，经过法师的认同认可，记住有政治证件，这个居士是可以上台，可以上台说法的，不是不可以的。但是问题现在没有用啊，谁经过你的认证啊，经过善知识 啊我自己搞一套啊，哎，和中国参人不讲，对不？哎，啊，你若讲，你如果你讲他，他就哎，慧立法师在嫉妒我的成就了。你看我这是成就，就慢慢咱们来讲，哎，不知道该怎么说。有时候活到这个时间了，真的心有余力不足，只能救救有缘的众生啊，只能救救有缘的众生了。对无缘的众生，佛也莫可奈何。第四个。末法的时期会发现互相扰乱，真的用功的人是无争，可是这些不用功的人失去了名失去了利，就绝对对你不利啊！现在的网络更可怕，我被吓了，网络啊，对不对？有时候真相是这样，可是他写的东西完全跟真相相反啊！网络，所以现在的人科技发达，造业也很可怕，叫做互相恼害。互相恼害，就是说如果有这种情形，这个比丘僧团扰乱那个比丘僧团。这比丘尼僧团回报另外一个比丘尼僧团，佛教就是要灭亡的时刻了。出家人回报在家居士，在家居士没有证件啊，也回报出家人，互相恼害，就不让他好好的修行，因为一切都不是真理做主，都是情绪我执我见我相在做主。那这个佛教完蛋了，互相恼害，坏乱正法，不得安宁，如来的正法即将灭亡，这是第四个互相恼乱，叫做末法七邪法。第四、第五，入邪见极领，极荆棘的极。荆棘的棘，就是一个人跑到丛林里面出不来，迷茫，自己也没有能力自己救自己，进去以后十年跳脱不出来，那个恶之见邪之邪见的邪见棘领，末法时期多心邪见，邪见问题是自己不知道自己是邪见，还庆幸自己遭遇正法。为什么？因为他分不清楚啊。一个人福报不够，他没有经过理性的去探讨，尤其佛教这么深又这么难，所以大家都想捡便宜。师父啊，看有较紧的无？无，无较紧的，爱接不来。师父，我有没有更快一点的？没有，按部就班的，没有那个最快的，最快的，最快就跳楼最快了。一日就再见，拜拜，拜拜，感冒头痛未过来，那个一日就再见了。所以这佛法就是你想捡便宜，那不可能的，怎么捡便宜啊？按部就班来了。如果是这么便宜，我这个脑筋还要四十几年了。是不是？还读21年了、啊，智商158，还搞40几年，那我要干单，对，没有那么简单的，按部就班来。这个
才是王道，修行的王道。第五叫做入邪见即灵，末法时期啊，邪见处处都是邪见，这个就如来正法灭亡的第五种迹象就快到了。第六，众生啊不修福德，造业特别多。我刚刚讲的就是在家也造业，无缘无故的网络就一直诽谤，一直攻击，发表自己的意见怎么样，很多的看法都没有把事情弄清楚啊，所以哎，很快就收到人家，人家告他，这个告他，这个告他啊。还有一个就是人家会用慧立法师说，网络都是慧立法师说，嗯，啊，我从来也没有这样说啊，啊，就挂一个慧立法师说，哦，啊，这有时候我们一张相片会产生错觉了，错觉了，当然是好事，啊，有时候是好事，但是好事也会错觉啊，就像那一天我在彰化斋生，我碰到国清律师。因为我出家比国清律师早四年，啊，但是他71岁，我65岁，啊，他持戒，台湾省很有名的，其实是我先向他顶礼的。我看到国清律师，先向他顶礼，我先拜下去，然后我起来，然后换他向师父顶礼，结果那个相片照起来，好像国清律师在向我顶礼。啊，到处传，到处传，说，哎呀，这国清律师怎么向慧立法师顶礼？哦，实在是我吼先给顶礼啊，啊，我先去啊，伊较慢了。真相是我向他顶礼，结果照起来是他向我顶礼，安尼有假啦不？啊，所以真相就是这样子啊。再来，我比他早出家四年。如果他向我顶礼，在按照佛教的戒律来讲，那也是对的。但是我们不会这样做，我们对长老还是很恭敬的，是不是？到处传传传传，啊，怎么会这样子？啊，不是这样，真相不是这样。哦，我举这个例子，就让你知道说，哦，你记得很多东西。是不能看表面的，也不能到处谣言，说谣言止于智者，哦，当然因为这个也不是什么大事，说啊，两个人啊互相顶礼啊，对不对啊？那旁边的人我说，哦，这赞，这，啊，律师跟论师互相顶礼，我说，啊，我是论师，我看不在，我什么时候先去做论师我不在啊，一起来赞叹说啊，国清律师跟啊慧立法师，他是在赞叹两个人了，互相顶礼了，说嗯，这样佛教有救了啊，哎，佛教有救了啊。其实我不要微带了，我规章拢去立起来了哈。而且真相就是这样子的，真相是我先向他顶礼嘛，因为我永远记得嘛，啊，枪击出头鸟啊，不减伏地草，那些焦桃花呢，照出来的时候，啪。人家就开枪了，枪击出头鸟，一只焦桃呢照出来是，砰！一只叫都落落来，枪击出头鸟，啊，不减伏地草，啊，那草人已经很谦卑了，趴在地上了，人家还怎么可能会拿一只剪刀把你剪掉？不可能的，对不对？哎，不可能的，谦虚是智慧的开始吧，对吧？所以。第六个，不修福德，众生一直邪见，然后多造恶业，无恶不造。这个时候就是这样，佛教如来的正法就要灭亡，因为听不入啊，众生没有善根，他怎么听得进去啊？第七，啊，无有得道。没有一个人正果的，没有正果的，这个就是佛教的灭法时期。末法时期
也叫做灭法，灭掉如来的正法。经典呢、啊、这么说，佛灭后一千年还有人得阿罗汉果，具足六通。佛灭后一千年，佛灭后两千年呢、啊、出家修道还有得阿罗汉果，已经很少得阿罗汉果，但是不具足六通，只能得到慧解脱。诸位，阿罗汉有定解脱，他有大神通的如目见莲，还有慧解脱的啊，充满的智慧，有断烦恼的，他不是定解脱。所以定解脱有大神通的阿罗汉，慧解脱没有。这个稍微啊分辨清楚。接下来佛灭度三千年了，出家修行，出家哦，不是只在家哦，出家没有男女的欲望，断掉男女的欲望，最多最多只能证三果阿罗汉。就佛灭后三千年出家修行，断淫欲，最多只能证三果阿罗汉。佛灭后四千年出家修行，最多最多只能证得二果阿罗汉。佛灭后五千年，五千年出家修道，最多最多只能证得出果阿罗汉。这还是指出家众哦。如果在家众，你老公也学佛，啊，老婆也学佛，那要互相勉励啊。孩子长大了，责任也完成了啊，男女的事、欲望的事，要稍微互相勉励，你命中啊往生极乐净土，这才不会有障碍。佛灭度以后五千年，这里讲的众生善根不具足，虽现出家之相，只有剃发染衣，剃发染衣不得圣果，一个都没有。佛灭度以后五千年，连证出果阿罗汉的一个都没有。只要这七种恶法一出，菩萨就知道福德因缘、弘法利生的因缘已经不具足了，不可度了，众流此土啊，徒劳无功。这经典讲的，就算留在这个世间，你也度不了众生了，徒劳无功。于是菩萨都到他方的佛国去示现，仍然不能不离见佛闻法，依然教化众生啊。比如说啊，这个娑婆世界，今天佛灭度以后两千五百年，如果你认真修行，还有正果的可能。五千年后，就算你出家，也剩下剃个头发、染衣啊。我到日本去看，都差不多是这样子啊。日本有少许的深入的修行，这个我们还是随喜，要赞叹。但是我到日本有十次以上，包括火开北海道去，然后东东去跟他走，袈裟跟中国的传统不一样，跟如来的正法也不一样，他们这样去看完全不一样。他们送那个金刚经，哎，送那个金刚经是这样，捏一下，然后好送完了，给钱，就这样。台湾还没有这样子的，台湾还没有这样子的，啊，还有日本啊，现在啊，很奇怪了，一年死130万人，只有那个、啊、和尚不够用，念经的不够用，发明什么？发明机器人，发明机器人，真的啊！哎，你要念什么经？哎，弥陀经啊，嗯，
啊，念什么经？药师经啊，金刚经。因为死了一年，死了130万，结果和尚不够用，要念经派出去的，一次多少钱？6万，不是日币哦，台币6万。这样出去回来6万。好，我到日本去看，哇，就真的像，就像佛经讲的差不多这样子。什么是如来正法？不知道啊。什么是真正的法师？无啊，大家拢有娶某啊，然后道场爸爸就交给儿子啊，儿子去上课回来，爸爸就说：“儿子去烧香。”那儿子就去烧香，然后就打那个大经，锵锵啊！早上儿子要去上课啊，那爸爸就是说：“哎，跟佛祖点个香。”锵，点个香。就去上课，哎，上课，哎，你不能的，也是迷信的很严重，那个烟啊冒出来，然后就往自己身上燃，哎，我在旁边一直在看，看就是，安尼唔知通未？你看这个什么跟佛法有什么关系？然后他们也是说他们是信佛的，所以你从日本，我不是说全部，哦，我不是说全部，当然也有在深山里面修行的，我们随喜赞叹，就是说平常我们看到日本去看的，哇，不好坏，一个要请问那什么钢筋，坐下来一步一步的解析给你听，没有，没有。所以在台湾呢、佛弟子啊还算很有福报的，整天还坐在这里共修的，哎，好了，那我们呢佛密度2500年到今天呢，七种菩萨这个出现以后菩萨就消失，因为就留在这个世间也没有用。一外道论讲的相似佛法，正法要灭亡。二恶知识充斥，到处自称自己是佛，男佛女佛，这个佛教要灭亡了，时刻到了。第三邪用道法，敛财的多，骗色的也多啊，正法讲邪法，邪法讲成正法啊，邪用道法，众生福德不够，到处随顺。第三、第四，互相恼害啊！我攻击你，你攻击我。现在的网络以前都用黑函，黑函不署名的攻击来攻击去的，互相恼害，佛教要灭亡的时刻。第五，入邪见的吉林啊，到处邪见。心正见少，掉进去邪见里面出不来，还庆幸自己的遭遇啊。第五入邪见吉林啊。第六众生造恶的特别多，欲望特别的强，也不修福，也不敬佛敬法敬僧，这个时候正法就要灭亡。最后一个，没有一个得道的人，没有一个开悟的见性的圣人，通通没有，到处的都是表象的，我称他叫做佛教边缘人呢、竟搞一些跟佛教没什么关系的，又好像有关系的，就搞这个东西。你不能说他不对，但是他完全没有佛法。你妈妈在边来讲啊，4:30了哈，因为我2:30哈，2个半钟头了，4:30了啊，我们呢，给大家休息啊。今天呢、感谢大家，诸位法师比丘、比丘尼，也感谢我们这些护法居士大德。
啊，谢谢大家。哎呀，啊，只要我还活着，啊，有姻缘有体力，啊，就来跟大家结个善缘，吼、哦，欢迎啊！你去拍一摆婆啊，我听看嘛。哦。掌声可以显示正法的，嗯，太好了啊！你们这么虔诚，师父也非常的感动。好，请合掌回向，愿以此功德，愿以此功德，消灾在座诸位法师，消灾在座诸位护法居士大德，回向本次发大心、出钱出力的义工。啊，上报四重恩，下济三途苦，若有见闻者，悉发菩提心，尽此一报身，同生极乐国，愿生西方净土中，上品莲花为父母，花开见佛悟无生，不退菩萨为伴侣。下课。人生难得今已得，佛法难闻今已闻，让佛法注释普利有情是每一位佛弟子的责任，希望大家发心成为法的传递者和播种者，将手中的法宝一化为十，十化为百，让千千万万的众生都能步上成佛觉悟之道。高雄文殊讲堂。